大家好，欢迎回来 Grace 时尚生活这个频道。秋冬季节，周围感冒的人呢越来越多了。我自己在9月初邮轮度假回来的时候呢，也染上了感冒。那感冒呢很快就好了，不过咳嗽呢却断断续续，一直没有好透。稍微穿多一点，热了咳嗽；稍微在外面一吹凉风也要咳嗽，甚至有时候说话说多了也要咳嗽。断断续续的咳嗽持续了1个多月。那在加拿大这边看医生是这样子的，你去看医生，你咳嗽如果没有其他的症状，医生呢一般是不给你开药的。那么既然医生觉得我没什么大问题，觉得 takes time to recover， 那我只能自己想办法。那我就想起了家里有一个红外桑拿热疗毯，我就把它拿出来开到65度的高温，每天呢在里面热疗30分钟。特别神奇的是3天以后呢，我的咳嗽就像开关被关上了一下，彻底的好了，神奇的连我自己都不能相信。那么好像感觉就是肺里啊身体里的寒气湿气被全部的驱除干净了。那么这是我最近热疗的体验。其实我个人对热疗桑拿好处的体会呢刻得特别的深刻。那大概是10几年前，那时候呢我40岁准备怀孕生老二，那就有朋友介绍我说去做一下中医调理身体。那这位中医呢，他的疗程呢跟其他的中医不同，每次我去他的诊所呢，他都给我进行一系列的疗程，其中一项呢就是把我送到桑拿房里面蒸个大汗淋漓才出来。那据这位中医分析我的体质呢是体质虚寒淤堵。不管怎么说，在那3个月的治疗期间呢，每次碰到同事啊朋友啊都会夸赞我的气色呢看上去呢特别好。那后来呢也顺利的怀孕生下了老二。那么其实热疗桑拿热疗对健康的好处呢不是1天2天，已经很长久了。那它主要的一些对健康方面的益处呢，就是能够促进血液循环。高温的环境呢可以加快我们的心率，改善我们血液循环。那大家都知道，血液循环的好就可以把氧气啊营养物质呢更好的输送到全身。那第二呢就是它的排毒功能。像我个人呢是基本上不会出汗的，尤其是秋冬季节，但桑拿的高温呢就会让我出汗。那通过汗液呢，我们可以排出身体中的一些毒素啊和一些有害的化学物质。第三呢就是可以缓解肌肉紧张、关节僵硬的感觉，因为桑拿的热量呢可以帮助我们放松肌肉，让关节周围的组织呢得到更多的营养和氧气。这样的话呢，不仅有助于比如说我们扭伤啊，它的愈合过程会更快，而且能够增强关节的韧性和强度。那我自己每次做完热疗以后呢，都觉得浑身特别的轻松。4个好处呢，就是可以增加卡路里的燃烧量，帮助减脂。那要知道，在我们进行高温热疗的时候呢，每小时卡路里燃烧量可以高达600大卡。那要知道，平时我们在静态的情况下，卡路里的燃烧量一般是在100大卡以下。那说到桑拿热疗，大家想到的呢就是去公共场所的桑拿房，比如说一些健身房呢就配有桑拿房，或者呢像我们北美这边有些独立屋的屋主呢喜欢在自己的家里呢装上一间小小的桑拿房。那其实 Current Body 呢推出了一款红外线桑拿电热毯，让你在家里呢就可以随时随地方便又轻松的进行热疗。那来自 Current Body 的这一款红外线电热桑拿毯，它的设计呢十分的贴心。它随电热毯呢附送了一个十分方便清洁的小枕头，那你的汗水啊可以轻轻的擦拭呢就清干净了。另外呢它还有一个很大的毛巾套，那么你钻进毛巾套里面，躺进电热毯里面进行电疗，出来的汗水呢不会弄脏你的毯子，那毛巾套呢很容易扔进洗衣机里呢去清洗就可以了。那第三呢，我要说的就是它的尺寸了。它的尺寸呢，真是做得够大、够宽松。我先生呢比我胖，他有一点胖，那他进去用呢也觉得很舒适，没有任何被觉得箍得紧紧的感觉。我特意量了一下，它的宽是87厘米，它的长呢是173厘米。那我们做电疗的时候，我们的头是露在外面的。那通常我们普通人正常头的长度呢是25到30厘米，30厘米左右。那么就是说你头露在外面，正常只要你的身高在2米以下，那这个电热毯呢都是对你来说绰绰有余的。大家可能会说，这么大的一个电热毯，平时你放在哪里呢？
那如果你家里有一间多余的客房，一张客床，那就是它最好的安身之地了。你平时呢不需要收起来，那每天晚上傍晚的时候进去做一个热疗，十分的方便。那像我家里呢是没有一间多余的客房，所以呢我就把它放在其中一间卧室的地上，那么平时呢也不需要收起来，那钻进钻出进行热疗呢也很方便。那还有一个方法呢，就是放在你睡觉的床上，那么你做好热疗以后要把它收起来，它随电热毯呢配送给你一个很大的袋子，所以收藏起来收装起来呢也十分的方便。那最后呢就想温馨的提醒大家一下，如果你在怀孕呢，那你是绝对不可以用电热毯的。那另外呢还有比如说你有高血压呀或者其他的慢性病，那最好呢咨询一下你的医生。那其实这个电热毯的温度呢是可以调节的，你可以咨询一下医生可不可以用，或者呢用什么温度呢最合适。那今天这一集影片的分享呢，就是为了在接下来的冬季感冒高发季节，如何提高免疫能力，如何更好的养生带来一点点启发。那么来自 Current Body 的这一条红外线电热毯呢，我也会把它的链接和为大家争取到的折扣码放在本集影片下面的信息栏中，给大家做一下参考。最后呢，跟大家分享一下今天的首饰选择穿戴思路。那当我在穿比较深色、黑色、灰色的毛衣的时候呢，我会选择一个白色的珍珠项链。那白色的珍珠项链呢，容易显得老气，容易显得比较死板。那么现在的珍珠项链呢，它的设计呢有很多多样化的设计，比如说这一款呢，它就在里面夹了黑色和金色的相间的设计，让这款珍珠项链看上去呢更有现代感。那耳朵上呢，我也戴了一款比较大颗的珍珠耳环，让整体的穿搭不是那么暗淡。那么在黑头发、黑毛衣的衬托下，那白色的珍珠呢更加的脱跳出来。那珍珠和耳环的项链呢，我也会放在视频影片的下方给大家做一下参考。那希望这一集的分享呢，对大家的秋冬养生呢有一些启发。谢谢你的时间，谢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星期不见不散。